你抖嘛呢？给我立稳了！再给我抖！哟，这是进了牢房还是进了庙会呀？这咋都练上了？耍杂技呢？好嘛，又来新人了，还是4个嫩汉子。临山平线不上峰，几位兄弟，靠哪座山头的？我们初来乍到，不想惹麻烦，希望各位高抬贵手。哦，没靠山，白在4条。既然不想惹麻烦，就得按咱的规矩办。赶紧的，去吧。那你给我说说，嘛儿规矩？走这规矩。就这规矩啊！大宝，干嘛呢？陈大帅是吧？怎么了？兄弟们血性受不了这个，你们这儿还有别的规矩吗？别的规矩，进庙拜佛，随点香礼是正常事儿。你把你这双皮鞋跟我换了，我呢就琢磨用别的规矩。瞧他这点出息啊！我还以为什么牛逼的帮派呢，原来是连鞋都穿不起的丐帮呀！哎，这倒霉孩子，我看你是无心缺牙，信不信把你牙全挑下来？哎，好说。鞋在这儿，狗蛋，你来拿呀！你说嘛呢？找揍！我操你老子啊！操我老子！你操我老子！你说这规矩挺深，你的，背后耍阴招怎么办？我千刀万剐啊，死无全尸，你跑我祖坟！快松手！老胡，得罪了这种货色，怕是不好收拾。管那么多的，睡觉。茬子太硬，这回可扎了嘴了。大哥，咋办啊？毁了老子1整年的经营，我饶不了他。这打不过他呀！好了，跟了你这么多年，我都不知道耙子这么写，真把我逼急了。我一个皮崩死他！这就对了。咱打不过，可不代表别人打不过。所以，这货真像打的哪是我的脸，那分明就是武大哥你的腚啊！
这小子呀，一进家门就骂你，你知道他说嘛吗？在外边就是软蛋一条，那一进了家门，连这么点小耗子都能给你写到灯台上去。可这小子呀，有点能耐。闹学潮的时候，他打断了英国巡部长的大腿，还是个小英雄呢。所以说呀，这人不简单。可咱不能皱着个眉头啊。他还说呀，他还说嘛？啊？我都不好意思说。娘，我说。他还说呀，就那赤条条的娘们碰你呀，你那玩意儿，他都硬不起来了。老了。他还说，他终有一天让你吴大哥趴在他的胯下。我给点颜色看看，真不知道自己姓嘛叫嘛了啊！咱走着瞧，看看到底谁把谁的活。都查清楚了，这个陈征啊，狐假虎威的，根本就不是海河帮的人。不过，海河帮的四当家和师爷，前年在英租界贩卖烟土，被英国巡捕啊逮了个正着。当时禁烟令刚刚颁布，英租界杀鸡儆猴，传说袁文慧花了3000大洋都没能把人给捞出来。另外，据说现在有好几个金门高手也关在这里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咱们进来又不是打架的。再说，这钉子号是个3不管，清静，能关在这里边是咱们的福分。话这么说没错，可是我可听老里人说了，这个钉子号啊，可是千金都买不进来的。朱元龙他会有这么好心？依我看，这好心的可不见得是他朱元龙。我真小。你是吴刚，死在这行太没面了。走，我给你找个地儿去啊。无冤无仇的，不至于吧？你叫我把你夸死，你咋没这么胆儿小呢？上！老规矩，擒贼先擒王。动手！胡大哥，这几个小子可不简单呐！亲你妈是练过呀！让开！监狱条例，凡寻衅生事者，30杀为关。这当是打牛玩呢，被这玩意儿打了30下，老子的下半生算是有交代了。任何时候都不能丢了这样军人的尊严。这毛头小子真有点意思。
哎，兄弟，这别的人吃的都是稀饭窝头，到咱们这儿就成了这个了，这不合适吧？不满意啊？外边的工人为了你都罢了工，大伙都没有吃饭，你在这儿又还是大吃大喝，你对得起他们吗？哎，怎么说话的？对呀，怎么说话的你？兄弟，你是打饭的，我不为难你。这是谁的意思？咋了？想寻仇？我就是替兄弟们讨个说法。报告，有人闹事！都闪开，闪开！大范，典狱长特别关照过他。好了，走吧。走。兄弟，谢了。哟，哎，那不是堂堂大名的陈大帅吗？哦，哎，听说啊，追女孩被人家老爹一脚踹进了监狱，是吗？对呀，当然是英雄盖世，去非凡啊！那可不，今儿我们陈大帅穿的可是新衣服啊，那可人五人六的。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大风？对啊，这都不知道，一个字儿装呢。没错，听我的。怎么着？苦头还没吃够是吧？先前的事儿是我不对，你是我妹子的恩人，也就是我陈征的恩人。干什么？护身符，也就是这座监狱的通行证。我陈征能在这钉子号里边作威作福一整年，靠的就是这个。有了它，没人敢动你分毫。哎，上一边凉快去，蒙谁呢？啊！别听他胡扯。想安安稳稳地蹲完这6个月的黑牢，没这玩意儿，还真不行。怎么着啊？给个面子呀？这都看着呢。这东西要真有用，我再给你这面子。切！霍爷，霍爷，坐这儿吧，去。霍爷走。哎，上菜，上菜。你慢用。
没想到这东西还真管用啊！他们都管老霍当爷了。这手环儿，它还真是护身符啊！这东西有那么能耐吗？我试试。是什么事啊？你手腕这么粗，弄坏了还咋当爷？哦，没想到那小子说来算账。全军鸡呀，霍真霄带上。姐，小子挺识相。霍真霄呀，霍真霄，孺子可教也。既然好货送上门了，我就要好好调教调教。干什么？没想到你还挺够义气的。之前是我不对，不该在兄弟面前煞你威风，跟你道歉。其实也没什么，小意思。怎么样？交个朋友？我被倒掉了，我再去拿一块。关你屁事！说什么？陈家出事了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时间不等人，你们要再在这儿跟我扯皮，那你们老大就找死吧。走。干嘛呢？老虎是不是在里边？什么他妈老虎？没看着我姐正办好事呢。不是里边，都他妈别过来！老霍，你千万别冲动啊，把刀放下。听见没呀？
嚯！别动！这一拳啊，咱俩挣清了。跪下，把话说清楚。我他妈让你跪下！别他妈得寸进尺！你知道你杀的是谁吗？你杀的是天津卫最大的流氓头子袁文辉的亲弟弟。你现在得罪的是海河帮。你只要不想死无全尸，你跟我合作，我这么多人呢。等等。放手！你记住了，我就是和畜生合作，也不会和你这狗东西合作。尼玛，竟然敢在阎王爷面前蹦跶，找死！是先要干掉胡一东，还是先干掉这帮工人？明白。等等，务必做成一场意外。是。钟嫂，夫人，少爷，他捅大娄子了。对方是天津最大的流氓头子袁文慧的弟弟袁武吉，毕竟性命攸关呐。您看，咱们要不要？知道了，下去吧。霍真孝，小逼崽子，这尼玛就算行了！
荆门形意拳高手李干，失敬。带走。38，哎，怎么还38？ 38，数的没错啊，做标准的。11。大哥，十有八九，还真不善。我从报纸上看过他的通缉令，此人名叫李敢，是一个恶贯满盈的江湖大盗。当时他凭一己之力逃脱追捕，还单枪匹马地抢了3家银行，功夫十分了得。他来这丁字号监狱凑什么热闹啊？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呀。只要不出事，怎么样都行。那万一出点啥事呢？出什么事？局长，你忘了今早那事儿？你觉得袁老四真的饶了霍振祥那小子？这你妈，饶不饶他和咱有什么关系？别忘了，还有更重要的事要办啊！听说那个李敢武功盖世，你说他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这时候来，我就怕万一。喂，哪那么些万一？咱就是拿人钱财替人消灾。都安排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，就等你吭声了。利利索索把事办了，少不了你好处。干什么？你弄啥了你？弄啥了？别！给我老实点啊！好。你俩给我老实点啊！不行。快走！哎，好嘞，快点的。啊。杀人灭口！俩宝贝儿，知道这是哪儿吗？跑得掉吗？啊！师爷，哎，你说哪股风把您给吹来了？这咱有事不能好好说吧？好好说是吗？哎，可以。一会儿啊，我带你去个地儿，我跟你小子好好聊聊，行吗？行。您说这大半夜的，这么一大票子人来，您就不怕这姓朱的怪罪你啊？这事儿你就别操心了。这监狱里每天死那么几个小臭虫，他怪得过来吗？啊？
林氏也是吧？阉了袁老四的人是我，跟那小子没关系，你把他放，我跟你走。货真小是吗？是。是条汉子，是条汉子。你那意思是，让他走，我把你带走，是那意思？是。放屁！这所有事根在我这儿，跟这小子没半毛钱关系。要抓你抓我，来抓我！你干什么？你他妈现在装什么孙子？装什么假仗义？真以为我临阵脱逃怂货是吧？看不出来，你小子倒真仗义啊！老子这辈子就他妈仗义这一回，你给我记住了，知点足。得了，行吧？哥俩聊得够深的呀，这才认识几天呢？啊？没关系，二位，我成全你们，动手！他们是一伙的。是的啊！军饷被他们发现了，现在不但他们人跑出来了，还和林氏爷人干起来了。林如民，这和天子号监狱差了7条走廊，他怎么来的？不知道呀。都给我记住了啊！这件事儿一定给我盖住！来救兵了！哎，你想害死我大哥？今晚出这么大乱子没拉情报，现在典韦长亲自带队出来抓人，肯定不是冲咱俩来的。那不是冲咱们俩来的，那冲你来的呀？现在是海河帮、朱元龙联手要咱们仨的命，这么跑肯定不行，得找能保命的地方。这哪能找到保命的地方啊？今天怎么弄？你干你的，我干我的。我希望今天的事儿，什么人？那边有人，快撤！快过来，快！明白。王老爷子，这帮人坏了你的规矩，你就不出声吗？是王老爷子。动手！既然知道我的规矩，
为什么还要把他们引到我这儿来呀？王老爷子，这可不怪咱们呀！你快出来看看，追我们的是谁？海河帮姓林的，还有姓朱的这头黑心猪。嘿嘿，你们三个怎么同时惹了这两家刺儿头啊？哎呀，这可就说来话长了啊！王爷，我姓朱的提醒你一句，啊，不是什么事儿你都能管得了的。那我真的要管一管了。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什么事儿，是我姓王的管不了的。快进来，王老爷子，打扰了。这是谁啊？王鲁一呀，金门第一高手，曾经在天桥擂台上打败7国武士，壮获国威，那可是1等1的民族英雄。他不但是段祺瑞段大帅的入幕之笔，还是湾军的教头，名头极响。这么一个人，怎么会进大牢了？这事儿啊，听说与霍元甲霍师傅有关。10几年前，王汝一打遍天下无敌手，却偏偏遇上了霍元甲霍师傅。这霍师傅只用了3招，便把王汝一摔下台去了。要不是霍师傅被日本人害死，这王汝一指定是金门第2啊！为了夺回名号，王如意苦心攒愿霍家密宗拳，以求破解。这一转眼，便是10年之久。这期间，至奉会战，段氏掌权在北平阻隔，王如意摇身一变成了湾军的教头，权势滔天。但密宗拳他却始终破解不了，而且不断有人上门找他比武，这让他烦不胜烦。所以啊，他就看上了我这个地方。你是说他是自己进来的？是不是我不知道，反正这人能救咱。王老爷子，小子们给您请安了。哎呦，我的腰！哎，王老爷子您慢着点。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段大帅的意思我明白。啊，国民说啊。劳您大驾，劳您大驾啊！所以，姓林的是冲着你们2个来的，姓朱的是冲着你来的。正是啊，王老爷子，这事儿我帮不上了，给我办个时辰，你们都走吧。这是为何呀？今天如意救人。10年以前，我和宫保田师傅在广州认识了一个外国人，他精通西方的占星术，他把这个送给了我。10年以来，我靠他预测我的运势，屡试不爽。空白派表示无可预测。10年了，我还是第一次遇到。让我想办法，岂不是口口声声不让杀人，还发枪送子弹吗？不过，如果人要是死于监狱帮会斗殴，啊？哦。你这招可够损的，不过我海河堡2万兄弟的饭碗可就……兄弟，放心吧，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。
想不到堂堂婉君教头，你居然信这东西？你没听说过吗？凡是激将我的人，非死即残。胡一东，我知道你，多年以前砸玉大的事情是你们干的吧？玉大沙场我早就看着不顺眼了，砸得好。不过我有心相助，但是你们得罪的是赏我饭碗的人，所以好自为之吧。你们走吧，这个忙我帮不了，就当今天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。王老爷子，这不准，这咱不。找死！王老爷子，在中国的地盘，你用洋鬼子的算法，能算准才怪吧？照你这说法，我10年的功夫白瞎了不成？白瞎不白瞎，我不知道，我就想跟您切磋一下道法，看看我们3个的命值不值得你救。说不准让你们归西。这行不行啊？你说咱有别的办法？没有了。西方之路，诸神引领，天龙行空，大灾坤坤。啊，别在这装神弄鬼了。王兄，有些日子没见了。什么意思？好嘛，亏你还研究我10年。民国2年，天津天桥擂台，我用一招妙手回春，一招3花聚顶，再加上一招清风拂面，便将你打下台去。可是没错，这些事尽人皆知，别装了。可你不知道的是，我这脚下盗采魁星用的正是这3探春的步伐。3探春，脚踩北辰，这1探春探的是春风融雪。2探春呢？这2探春步法穿杨，探的是梅花落尽，桃花开。是这样。那3探春呢？这3探春探的是步法天圆，春寒未消，夏雨已至，山雨欲来，风满楼。想不到霍兄竟以这样的方式为在下指点迷津，完全没有门派之见，足见大家风范。王某人自愧不如啊！我这3探春探的不仅仅是武功，更是人心。此话何讲？帝国列强亡我之心不死，虽然我当时死于日本人的手上，可是如果没有军阀混战，民不聊生，我怎能落得如此下场？可是你呢？今天甘为军阀俯首称臣，忘记国仇家恨，真是枉费了你这一身好功夫。霍兄所说极是。所以今天晚上的劫该如何破解，就看你的悟性了。慌他们什么？一个都不能让放！
典狱长，终于舍得拉警报了，是不是看我哥俩死不了，着急上火呀？带走。所以说，根本就没什么三探春，是吧？哪儿他妈有什么三探春呀？你去到南市打听打听，谁人不知道我兄弟崩豆三探春？是他崇拜霍元甲，他把霍元甲那段子编的是神乎其神，我呢就是照葫芦画瓢，掰活了一段。还有那个鬼上身，就我拿一破棍子对着那王老爷子，就那个狗牙就靠这一套，在南市三不管地区混了10几年的饭。谁教他的？他师傅，我陈征。哎，不过，你最后冲着王老爷子说那段话，真他娘的挺大意的。大意个屁呀！学生们天天游行，就满嘴什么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那口号，我听得他妈耳朵都起茧了。那我随便来一句，这对于我陈征来说，那是事儿吗？不是事儿。不管怎么说，这次我们能逃出来，多亏你了。你这。我呢，从小没父母，就自己瞎混，也没什么本事，就是学了一肚子小聪明。哎，可你不一样啊，有些时候你还真行，招招要害，有勇有谋。就在这一点上，我陈征还真比不上。哟，夸我呢？怎么今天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？瞧你说的。不过呀，我陈征虽然服你，但是我不佩服你。这要说到佩服，我陈征这辈子就他妈佩服俩人，一个是游走在上海各大势力调停罢工之人洪三元。听说这洪三元也是个混混，但人家可不一样啊，人一步步成了上海首富的女婿，永兴公司的第4大股东。就这洪三元，乃是我们这一票混混里边，那可就是楷模呀，那绝对的楷模啊。还有一个人，这事儿我一直都没跟你说，就是我干爹，上海青帮帮主霍天红。这些人看起来风光，谁知道背后有多少肮脏的交易？瞧你这话说的，那霍天红、洪三元算什么？如果我们有志气，他们能做到，凭什么我们不行？这就对了。就洪三元那样的小混混都能混成今天这样，他可以，我陈征凭什么不能？就天津这片泥坑，哪儿比得上大上海十里洋场啊？那说好了，等咱俩出狱了，一起去上海称王，干吗？干！
事情已经办好。都给我睁眼往上看看，这就是跟监狱作对的下场。在这里，典狱长是天，海河帮就是地，典狱长是王，我他妈就是法。师爷，人到了。放我兄弟下来！你说嘛？我没听清楚。我说，放我兄弟下来！别！二位，担心了吧？啊？是不是怕从下面掉下来了，死了都弄不了一个全尸？啊？想要什么？想要什么？你淹我兄弟，伤我小弟，毁我海河帮名声，我倒要问问你，想要什么？命就在这儿，你想要，你拿走。你的命，你算嘛？啊？你们就是一个臭虫，你能跟海河帮的名声比吗？想让你兄弟下来吗？嗯，可以。从这儿爬过去，我数3下。1、2、
看见了吗？啊！英雄，这就是你们的小英雄！看见了吗？啊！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想报仇吗？啊？3天以后还在这地方，带齐了你的人马，到时候可就凭自己本事了。兄弟，我让你醒醒！我让你醒醒！都他妈怪我，都他妈怪我！我的。胡大哥，打听清楚了，他们3天后动手。他们有多少人？一共有5个。这一仗，他们恐怕凶多吉少了。有形相助，无力回天了。兄弟们，古往今来，成事者义字当先。这2个小兄弟救了咱们，慷慨好侠，咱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去送死啊！谁说咱们无力回天了？在这个监狱里面，住着多少工友？咱们这次不仅要回天，还要轰轰烈烈，好好的干一番事业。年轻人，太自信了吧？就带这么几个人呢？师爷，不知道早饭吃的是否合胃？看大伙儿吃的狼吞虎咽的，这会儿肚子还舒服吗？你少跟我废话！
师爷，吃饭。你们小子跟我玩阴的，干他们！胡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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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什么救了？不管霍家兄弟你是谁，一定不要走错了路。胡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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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胡大哥。炎龙，你个军阀走狗！不杀你，我他妈白来世上走一走！这个号召是送给朱炎龙的，兄弟们，上啊！
们想办法混进魔法监狱。我不管你们使用什么样的手段，10日之内，这2个小子的人头必须给我漂在海河之上。帮主。苏三呐，你这是哀告苍天呐，还是乞讨饭钱呐？亦非哀告苍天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我今天是给霍振霄和袁帮主做和事佬来的。是什么意思？早就听闻袁帮主欲投青帮而不得，我倒是可以行个方便，帮你引荐引荐。我说苏三呐，这都到什么节骨眼上了，你还惦记着你那三郎呢？如果你不领情，那盒子里的那个东西，没准哪天就跑到你的脑袋里去了。您是谁呀？天津出生，嫁到上海。人家侪叫我桂生。等我们出狱了，就去上海找你。老霍，保重。你们也保重。你呢？我数算日子还没攒够，暂时不想出去。不过哎，我替你算了一个，今天出去往南走，以后的日子必定风调雨顺。见你吉言，要是有意愿来上海，记得找我。那是当然。我在这鬼地方苦等1个月，你这当妈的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啊？知道我为什么不愿意动用关系捞你出狱吗？就是因为你从小性子太强，
你该进去受受教育的。区区一座监狱就能把你压住，你还配当我儿子吗？啊？那我在里边真出什么事儿了，你可怎么办啊？老娘知道，你不会出事儿的。这位是段香云，段小姐。伯母好，你好。这是陈征，我在狱里的生死兄弟。伯母，这是我妈，也是火烈火的老婆。陈征，听说是火烈红的干儿子。呵，这个老东西什么时候有这么大一干儿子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陈征，是吗？是。以后叫我干妈。干妈，干妈再见。你为什么不说实话？我说什么实话呀？你是霍先锋霍老板的亲儿子。那天谁跟我说呢？我陈真这辈子最佩服的人，那就是我干爹霍天红。你闭嘴！想不想跟我去上海，会会你的偶像洪三元，霍天红？上海，见你妈可是我最大的愿望嘛。就我这德行，行吗？你不是说过，天津池太小容不下这条大路？有我在，你就是条虫，我给你打扮成条龙。哟吼！